仁爱路旁精华地段住宅，每平动辄上百万。位在转角这栋标榜如观光饭店、24小时管理的是台湾预售建案始祖。一名高姓男子透过房仲介绍，房子才刚成交，却跟房仲闹上法院。高姓男子不满，认为他买到的坪数单价偏高，应该可以面向林荫大道，结果却是大楼的后侧面向铁皮屋。原来在前年11月，高姓男子跟陈姓房仲多次看房，直到去年3月，希望以3268万买下其中一户，但龚姓卖家认为价格太低，找来房仲三方面谈，双方议价最后以3388万成交。原本合约上承诺成交后高姓买主需缴付房仲2%中介费，但事后他认为自己第一次买房，房仲未赚佣金，不断以买主不降价为由说服，加上他认为房仲给的成交资讯不够透明，导致他花较多的钱买下面向铁皮的房子，拒付中介费。他来看的时候，他就很清楚他买的是什么位置，口头上报告或是我们用 LINE 给他，都有这个都有证据嘛。从来不会讲，我们也不管这问题。个人住户的问题啊，实际联络双方当事人不愿回应，当地房仲表示，以这栋大楼成交价面向仁爱路林荫大道的每坪150万，面向巷弄的是140万，买主价格符合行情价。法院认定房仲替买主解答问题，资讯充分透露，订阅后帮忙过户收价金，因此判决必须给付当初协议的67万中介费。东森新闻政论员梁伟勋在台北报道。